大家看这个 PP2 内丝是顾客取断丝自己给搞坏的，破坏的非常严重，连里面的塑料都露出来了。我们再看另一个，这个是顾客用锯条给割坏的，他不但把内丝给割坏了，连里面的塑料也割坏了。所以这种情况用这个胶垫儿也是堵不住的，还是轻微的渗漏。最后我没办法给他把内丝给取出来了。其实大多数情况，这个垫子还是非常好用的，一般都能堵住。所以我们出门干活一定要带几个留着备用。还有一种就是这种硬的，这种也挺好用的，它做的比较硬，比较厚，密封性还是不错的。当内丝被破坏的很严重，这两种胶垫儿也起不到密封的作用时，我们就只有把内丝给焊出来了。我们在淘宝上搜 PP2 内丝修复器就可以买到这种工具。现在我给大家焊一个内丝看一看。先把这个丝头给扭上，然后给热容器加热。现在稍等一会儿，就加热好了。现在已经可以取出这个内丝来了，很容易就取出来了。大家看这个 PP2 管件儿里面还是非常洁白光滑的，一点没有破坏。这个专用的直通也是从网上买的，10块钱一个，直接就可以焊到里面。这个是其中的一个磨头，这个磨头是最关键的一个部件儿，它的作用非常重要。我们一般都把它放在热容器的顶端使用，因为这样比较好用力。另外一个磨头呢，我们就放在热容器的右侧面，这样同时加热，同时操作。通过实际的操作，我发现这个磨头呢，稍微有点需要改进的地方。那么今天我们就来讲一讲。大家看，这个磨头往里进的时候是比较费力的，每次操作我都感觉好像里面有空气的阻力，它像一个活塞，顶进去以后往外一拔，很容易把管子里面的水带出来。大家看这个例子，我们记得在焊接之前一定要用一根小细软管把管路里的水给吸出来，吸干净了以后再操作，否则一旦操作失败，恐怕就要砸墙了。大家看这个磨头往里进的时候阻力还是非常大的，我是比较用力往里顶才进去。顶进去以后呢，我加热了几秒钟，往外拔的时候，结果形成了活塞效应，把水给带出来了。这样操作就失败了，就得重新来。多亏我第2次操作成功了，但是这样也是有风险的，就不如一次性成功比较安全。我冷却了以后擦干了水，又进行了第2次操作。大家看，这样也是把这个活给干好了，总算没有前功尽弃。回来呢，我总结了一下经验，我认为这个磨头呢，应该钻几个透气孔，这样它进出就比较方便了，就不会形成活塞效应，也不容易把水给带出来。大家看，我先把它固定好了，然后在两边划上记号，从里面先钻2个小眼儿，斜着钻，斜着往外钻，然后再把小眼儿扩大。为了效果能更明显，我直接给钻了4个眼儿，这样透气性更好。这个办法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谢谢收看。